等会儿我得想想办法呀，不能让他一直这么弄追我呀，这家伙气焰也太大了。哎我天，这咋整？哎呦我妈呀，这猪！哎呀，这咋发现我的？我躲得这么严实，开了吧，个比亚迪！这咋发现我的？哎呀，他咋知道我往这里钻了？我躲得不好吗？我去，刚才我进那个洞里的时候，我还特意勘察过，那洞里边乌漆麻黑，从外边看不出来的。坏了，死路一条，只能从这走了。来，要追是吧？哎呦我天！这人类修的建筑就是让人迷糊，这都跑到啥地方去了？这该死的人类呀，修的东西还有点意思坏了，修的什么玩意儿？咋整？哎呀，没招了，只能溜了。这没时间吃饭呀，穷追不舍的。这有点把我逼急了，我说实话。炸弹呢？炸死他们！有点把我逼急了。炸弹呢？烦死了！哥，你总算来了，哥！当时你不知道，哥，那家伙想拖着那个boss 特包去打你，我寻思不能够让他影响你的大计，我给引开了，追我3条街呀，哥！你走的这段时间，我就没有吃过一顿饱饭。上哪儿去了？咋不见了？这大哥一回来，马上开治了这几个小绿。哎呦，一脚给我踹红了！快走，我现在一口碰不得。哎呀妈，这一脚给我明刀干出来了！这炸弹把我自己给炸上了。我先回点血啊，吃肉要吃的。我先回点血。哎呀妈，咋感觉这个龙在巡视领地呀？灵感也来了！哎我天，现在我终于不用怕他们了，大哥和兄弟都来了。哎，你说让大哥一个人在这守着我们也不现实，哥，这我朋友我找过来的帮手，哥你去忙吧，我马上我净化了，我能保护好我自己，哥你去吧。行哥，这块大的够呛有人叼走，咱们就搁这吃。朋友们，你让人家一个远古守着我们吃饭那不现实啊，他能给我争取一点喘息的机会，我已经很感谢他了。人家有自己的正事要干，主要是现在灵感来了啊，我再多吃点饭，把我惹急了我直接跟他们拼了。2026不再忍耐。这一看26年又过了一半了，这你挺能抢。哎，这谁啊？这好像不是那绿的，这是那绿的不？你要吃你就好好的吃，这不就是那俩绿的吗？
哎呦我天！我刚才我体型小，拿你们没办法。我现在我体型大了，我抽死你们！跑哪儿去了？还剩一个漏网之鱼，跑哪儿去了？这个一看就是憨豆，我给你们打开看看啊，还真是他，绿豆。神的很啊他！咋做到的？老实了。哼哼。哥有说管理员有人开挂呀，管理员消失了。哼。你要玩你就开着麦克风来玩，你这样子我都不知道该说啥了。真在你直播的时候有个人这么干，你又得崩，吃不吃？我天，咋做到的？找我来的？妈呀，我都把这群鳄鱼给放了。这刚走一堆绿的，又来俩鳄鱼。哥，你还记得不？你打的那俩鳄鱼，找你事儿来了。放心哥，小的我俩打，大的你打。我必不可能抛弃你哥，哥你别往这去打，你看他头上没有个杆子，那杆子拦着你了，咱们往后来点，要不然你不好转身。咱往后来点，在那儿打你可能会被卡住，咱不占便宜。没事啊，这 boss 只要不碰他无所谓，不碰他都行啊。下来了，抽这个，抽这个，随便一只，两只长得差不多大小。看来这鳄鱼也是刚发育到周报，就迫不及待的找我报仇来了。